你炖的冰糖雪梨根本没用，90%的人都踩了这几个坑。中华中医药杂志刊登的研究早就证实，正确制作的冰糖炖雪梨能缓解60%的刺激性干咳，但做错步骤只会白白浪费食材。别再跟风瞎炖了，今天把这道传承1000年的食疗方扒得明明白白，从功效原理到选材炖制，再到哪些人绝对不能吃，全是干货。先说核心的润肺止咳功效，这可不是空穴来风。本草纲目早有记载，梨者，利也，其性下行流利，药用能治风热、润肺、凉心、消痰、降火、解毒。中药大辞典更是直接将雪梨列为利咽开阴、润肺止咳的常用药材。中医认为肺主呼吸，喜润恶燥，一旦肺阴不足，肺热内盛，干咳少痰，咽干喉痛就会找上门。而雪梨性寒味甘入肺经，恰好能清热润肺、生津止咳。再搭配性温的冰糖养阴生津，二者协同作用，让润肺效果更温和持久。现代医学研究则给出了更具体的答案。中国农业科学院农产品加工研究所在2021年发布的研究显示，雪梨中的天然多酚类活性物质，比如阿魏酸、绿原酸、胡皮素等，具有良好的自由基清除能力，在动物实验中还表现出一定的抗炎作用，这正是它能缓解呼吸道炎症的关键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英国雷丁大学的研究，他们发现雪梨皮的浸出液抗氧化酶活性比果肉高出 8.3 倍，其中的熊果酸能帮助将肺部不适合气体交换的2型细胞转化为优秀的1型细胞，尤其对65岁以上人群效果显著，这也解释了为什么老辈人说带皮炖梨效果更好。北京某医院的研究还发现，慢阻肺患者连续4周食用雪梨后，痰液粘稠度下降了42%。这背后是梨肉中的特殊果胶在重塑呼吸道粘液屏障，让呼吸更畅通。不过必须强调，这些缓解效果仅为辅助调理，不作为专业治疗的根据。若咳嗽持续超过1周或出现气促、胸痛，务必咨询专业医生。除了润肺止咳，冰糖炖雪梨的隐藏功效能颠覆你的认知。先说降火清热，雪梨含水量高达85以上。秋冬干燥上火时吃一碗，就像给身体内部灭火，对口干舌燥、便秘有明显缓解作用。这背后是雪梨中的苹果酸、柠檬酸在促进消化液分泌，搭配充足水分软化粪便，自然能改善肠道通畅度。然后是辅助降血压，雪梨中钾元素丰富而钠含量低。现代研究明确指出，高钾低钠饮食有助于调节血压，降低心脏负担，对高血压人群来说是理想的食疗选择。但这不能替代降压药物，血压异常者仍需遵医嘱。抗氧化、增强免疫力的作用也不容小觑。日本某研究所发现，每周食用3个以上雪梨的老人 ，CD8 加 T 细胞数量是对照组的 1.8 倍。这是因为梨中的奇敦果酸激活了肺部记忆 T 细胞，让免疫系统更敏锐。更有意思的是，冰糖炖雪梨还能辅助调理烦躁情绪。中医认为烦躁多与心火亢盛相关，雪梨的凉性平衡内热，冰糖的甘缓特性安抚情绪，二者协同降低交感神经兴奋性。九松健康的研究显示，70%轻中度烦躁者在3天内会出现症状缓解，但痰湿内阻型烦躁者不宜食用，甜味会助湿生痰，这类人群更适合薏米红豆汤。另外，广州的研究表明，梨在蒸煮时释放的乙酸乙酯能提升肺部血氧饱和度，配合梨核中的苦性人苷在肠道转化的刺激性物质，能让呼吸更深长，甚至能改善睡眠，因为它能调节肺组织生物钟，促进夜间氮气交换和氧气利用。但为什么很多人炖的冰糖雪梨没效果？关键在3个错误步骤。第一是选材不对，不是所有梨都适合炖。博和医生明确指出，砀山梨或风水梨果肉细腻，汁水充足是最佳选择，而脆梨水分少，纤维粗，炖后口感差，且功效打折扣。第二是冰糖放太多，冰糖含糖量高达 99.3%， 属于高糖高热量食物。世界卫生组织建议游离糖摄入量应少于能量总摄入量的 10%， 最好减至 5% 以下，或每天约25克，也就是5粒方糖的量。正确的配比是每500克梨肉搭配15克冰糖，儿童用量减半。糖尿病患者可用5克干百合替代冰糖，否则不仅会增加龋齿、肥胖风险，还可能让血糖骤升。第三是炖煮时间不对，很多人随便煮10几分钟就出锅，有效成分根本没渗出。正确做法是隔水炖，大火煮沸后转小火慢炖40分钟，直到梨肉呈半透明状。用电炖锅的话，可设定60摄氏度保温2小时，这样才能让多酚类物质、果胶等充分释放。还有人会挖掉梨皮，这就丢了最宝贵的营养。除非追求颜值，
否则一定要带皮炖。梨皮的抗氧化酶是润肺的重要助力。另外，容器也有讲究，避免用铁锅，雪梨中的酸性物质会影响口感和营养。不同人群食用冰糖炖雪梨还有专属讲究，搞错了可能适得其反。脾胃虚寒者不能吃生梨，炖的时候必须加2片生姜中和寒性，否则会引发腹泻、胃胀，这是因为雪梨性寒，寒者宜温是中医的基本准则。风寒咳嗽者痰白清稀，可加3粒川贝粉增强镇咳效果，而咳嗽伴黄痰或发热时不宜食用，可能加重炎症。夜间咳嗽明显者建议睡前2小时服用，避免糖分刺激胃酸分泌影响睡眠。上班族在空调房待久了嗓子干，每天1碗加了百合的冰糖炖雪梨，能快速缓解咽喉不适，但连续食用不宜超过7天。任何食疗方都讲究适度。老人和儿童消化功能弱，炖梨时可切小块煮水，更易吸收，但要注意儿童冰糖用量减半。需要特别提醒的是，孕妇、哺乳期女性及慢性病患者食用前，务必线下寻求医生的建议，确保安全。再说说那些流传的误区，比如冰糖炖雪梨能治所有咳嗽，这绝对是错的。它只适合干咳或燥咳，也就是无痰或痰少而黏的情况。对于细菌感染引起的咳嗽，食疗根本没用，必须遵医嘱用药。还有人说炖得越久越好，其实超过1小时后，雪梨中的维生素 C 等营养成分会被破坏。维生素 C 本身含量就只有1毫克每100克，不耐高温，所以40分钟是最佳时长。另外，加蜂蜜更滋润的说法也要分情况，蜂蜜确实能润肺，但水温超过60摄氏度会破坏其活性物质，所以只能在炖好后放温再加入，而且1岁以下婴儿绝对不能碰蜂蜜，有肉毒杆菌中毒风险。最后把正确做法总结一下，保证你一次成功。选材上选新鲜多汁的砀山梨或风水梨，表皮完整无损伤。处理时洗净保留果皮，顶部1/4处横向切开做盖子，用勺子挖除核心形成碗状，注意底部保留约1厘米厚的果肉壁，别挖穿。冰糖按每500克梨肉15克的量填入，可根据体质加川贝、百合或生姜。盖上梨盖，用牙签固定，放入炖中，加清水至梨身1/3高度。蒸锅大火煮沸后放炖中，转小火慢炖40分钟，直到梨肉半透明。温热时连梨带汤食用，每日1到2次，连续3天效果最佳。食用期间保持每天2000毫升温水摄入，避免辛辣食物刺激呼吸道。还要再次强调，冰糖炖雪梨是食疗方，所有缓解效果都不作为治疗根据，不能替代药物。出现持续咳嗽、高热、呼吸困难等症状，一定要及时就医，线下寻求专业诊断。不同体质适配不同吃法，盲目跟风可能适得其反。掌握正确方法，才能让这道1000年食疗方真正发挥作用。秋冬润燥就靠它了。